第17类疫苗开放预约，指挥中心也公布 BNT 的预约情况，符合资格的有130多万人，但真正上线预约的只有30多万人，仅1/6。力拼疫苗覆盖率，就是要严防欧莫孔变种病毒。不过，美国防疫专家福奇就表示，欧莫孔变异株与普通感冒的冠状病毒相同，传播力强，毒性较弱，第一时间染疫也不易察觉。它的表现其实就像类流感，你光是看这个它的临床表现呢，你是不能区分。欧莫孔没有传统新冠的嗅觉、味觉丧失，但症状如同感冒。一般感冒会伴随喉咙痛、鼻塞，只是不会突然的发高烧。这一点就与流感有很大的不同。即便是专业医师，也需要透过筛查才能辨别。以目前来讲呢，当然最多的是所谓的印度株 Delta。那由于 Omicron 慢慢增加，大部分还是它跟非洲有一点渊源。分辨欧莫孔筛查、追踪个人旅游史、接触史都是基本流程，连疫苗也未必能抵挡。要完全不感染是比较困难，可是感染了以后呢，通常你不太会太严重。虽然是轻症，一旦欧莫孔大魔王进入台湾，指挥中心就强调，不要因为轻微咳嗽就自己吓自己，不要自己去分辨。有相关的症状就及时就医，及时采检。欧莫孔传染力强，但目前未出现大批死亡病例，多数的感染者都是轻症。接下来2周是关键期，如果仍是以轻症为主，欧莫孔将会成为类感冒的病毒，对人类的威胁大幅降低。记者黄明君、严佩瑜台北报道。